单腿凳也玩了。出去施肥，找个塑料袋给它搞一下，路上一大股味道啊，感觉有点尴尬呀。陈年老酿，一半兑水，一半兑酒啊。给它搞里头。河沟这里还有野果，你们看有没有见过？叫构树，构树是它结的果实，特别甜。大商场避暑啊，这里面特别凉快，只有20度啊，感觉这里面跟我的形象气质不太符合呀。靠，这里面好凉快，冻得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，我操！点点海鲜来享受生活呀，6块钱一斤。实力强大。
大就在享受生活呀。搞里头，搞里头。大姐吗？不用，这个米多少钱22。22啊。搞里头，搞里头，搞里头，直接给它放生了，放生了。把这个花甲搞里头放生。水不要给它冲走，花甲和坤坤肉刚刚在里头解下冻了。咱们先把玉竹洗一下，洗香香啊，洗香香。兄弟们，到家了呀！看看今天花了我20个大不丢啊，花了我将近20个大不丢买的菜啊，美美的享受了每次，兄弟们，享受生活。咱们先把灯打开，灯打开。享受生活，兄弟们，展示一下今天的实力啊！今天吃坤坤肉啊，18个大不溜1斤的坤坤肉啊，享受生活。让天气烟双飞，红尘烟雨地相随。咱们先点火，正式搞生活呀！还是先把饭给煮上，葱姜搞里头，姜蒜搞里头，蚝油搞里头，小臭臭搞里头。咱们正式搞生活，820的地沟油搞里头，那花甲搞里头。姜蒜搞里头，焖上一焖。哇，这花甲不加水炒出这么多水来了。把这个没有肉的一半给它搬掉，搬掉。咱们再次加入820的地沟油。北县豆瓣酱搞里头，姜蒜末搞里头，干辣椒搞里头，再把水淀粉、生抽、蚝油搞里头，搞里头。再次加入地沟油。咱们把坤坤肉搞里头，干辣椒搞里头，搞里头，先是表皮焦黄，然后再把可乐搞里头，一丢丢白砂糖。有关节盐，然后再把盖儿给它盖上，给它一首歌的时间。给我一首歌的时间，紧紧地把它拥抱，变成永远。你在我怀里，不用害怕世界。若你想忘记我，也能够的誓言。
天晚再说再见。我靠，忘词了。哇哦，金色传说，香的嘛就不谈了哟。搞里头，搞里头，再给它撒上一点白芝麻点缀。再次把锅儿搞上来，地沟油里头搞，搞里头，小轻轻搞里头。关节人搞里头，鸡里太美搞里头，都有搞里头。兄弟们，搞生活。今天煮了好大一锅呀！今天吃2顿啊，这几天天天吃1顿，整个人都感觉没力气。今天要多炒点菜，吃2顿。再加上天气热，我靠，整个人感觉要躺板板的呀。搞里头，搞里头，搞里头，这个粘稠。搞里头，这什么家庭才能吃的这么好啊？哎，然后再把空调拿过来，给它开16度，16度啊！再整上一罐朋友送的小啤啤。哦，哇喂哇喂，哇喂哇喂，good day。兄弟们也要好好吃饭喽。解除2级封印。么么哒！明天也是非常熬你给的一天。然后咱们把折叠床打开。哎，兄弟们，白了个白。